刚刚飞机150多个、150多个就飞了。当战鹰划破云霄，翱翔天际时，背后还有一群人在默默无闻的工作。一级军师长们各司其职，在机场的各个站位守护着战鹰的安全。引导飞机穿云下降，能找到自己的降落的机场。就是不管干什么活哈，就都要通过经验来掌握这个熟练度，初中有戏。一心为空勤服务吧，一颗初心吧，反正为他们服务也是我无上的光荣。三位老班长是军事群体中的最高级别一级军事长，他们被战友称为鹰王。他们共同的职责就是为西部战区空军某机场的战机起降保驾护航。完成一号攻略。突发的情况最担心的也是我们的设备在正常的飞行保障当中突然发生故障，或者说咱们试电的这些断开，就好像是咱们人的眼睛失明了一样，就会马上布置咱们值班人员进行应急供电。一级军事长周彦波工作的地方是航空兵场站的地面导航台站，每一次他都能和战友迅速有效地处理突发事件，这源于他们成百上千次的演练，也源于他们24小时的坚守，才保证了战机的起落平安。我们就是相当于咱们战鹰的眼睛，需要下滑的一些数据参数啊之类的。周彦波，一级军事长，1999年12月入伍，是西部战区空军某机场近距离导航台的一名台长，荣立过3等功一次。那么，什么是近距离导航？周彦波平时的工作又是什么样的呢？现在通知我们立即开机。好。近距离导航的目的是执行飞行任务时确保战机安全进入下滑线，准确进入着陆引导区。尤其在恶劣天气或其他导航设备失灵的紧急情况下，地面导航台能够为战机提供关键的导航信息。比方说天上有云的时候，它们能见度低，按照咱们这个航线直飞的话，它就会准确地降落在跑道上。要是没有我们这样的保障的话，他们在天上是无法看见咱们跑道，或者无法知道这个预定的航线，有可能会造成重大的事故。导航台的台站在机场外10多公里处，是一个单独的院落。这是我们台站，远离了我们机场，远离了我们机场，这就是我们生活和工作的地方。由于需要24小时保障飞行，地面导航台一直有以台为家的传统。周彦波从建站之初就来到了这里。这是我们台站的一个初心。光荣在于平凡，我们所有的人在这个岗位上工作性质它并不是说轰轰烈烈，但是要求我们要兢兢业业，然后艰巨在于漫长。在一个台站驻守，它需要不是一天两天，它是很多年很多年。然后我们就用这对对联来提醒大家，
在这个岗位上一定要做到兢兢业业，一定要耐得住寂寞。十几年的坚守，周彦波早已把台站当成了家，这里的一草一木一花一树对他而言都有着不同寻常的意义。这是我们的台站营院，我们的台站从最初的建设到现在的距离呢一定的规模。你看咱们台站种了这么多绿化树，包括果树，果树是最多的。有飞行任务的时候，清晨5点，周彦波就开始了准备工作。保障任务重的时候，地面导航台的值班会一直持续到晚上。每天早上我们起床的第一件事情就是我们的设备的运行情况。每天我们早上起来要加电，对它进行调整，进行维护。有不符合要求、不符合参数的，我们会及时的修正和排故。最重要的坚守任务就是我们平常24小时值班。导航台在保障的时候，咱们的飞行员和我们的数据，它都是随时沟通的，它都会保持不间断的。而当有重大任务来临时，地面导航台的重要性就更加凸显。2008年5月，执行汶川抗震救灾飞行保障任务的经历，让周彦波至今记忆犹新。我记得是5月12号，汶川大地震那天下午2点35分，那时候我们接到了上级的命令，然后进行了咱们的机场的飞行保障任务。从地震开始后，我们就迅速的检查这个装设备，检查完了之后我们就进行开机保障。几乎所有前往灾区的战机都要在周彦波所在的场站中转。那时场站停满了战机，飞行架次激增，导航台的工作昼夜不歇。飞机可能达到了110多架，飞行的架次来说的话可能是700架次左右。一天之内一直从下午一直到干到了凌晨2点钟。抗震救灾的任务中，保障机型多，持续时间长，给周彦波所在的台站带来了很大考验。争分夺秒抗震救灾，它是黄金的时间内咱们的飞机能够到达灾区，这是我们作为保障一线人员的话所肩负的责任。这个信号就是我们台站的设备所发送的，因为它是垂直的无线电波，然后飞机它就会收到这个信号，它就会知道已知的距离，它就按照这个方法来，它就会安全的着落在我们的机场上。在完成汶川抗震救灾飞行保障任务的40多天中，周彦波所在台站保证了本场所有战机的安全起降，充分发挥了战鹰之眼的关键作用。周彦波和战友也在默默坚守中，把艰巨在于漫长、兢兢业业为飞行的理想传承了下来。应该是发动机出现问题了，请求支援。
来，你给我打一下来。这发动机气门有问题，要拖回去修。刘班长，然后在我们这个单位像打个比喻，就像李时珍一样，他对车辆就和李时珍一样是行医，他见得多，见多识广。他叫刘明荣，1997年12月入伍，一级军士长，是西部战区空军某场站汽车修理所的一名修理技师，先后荣立3等功2次。在汽修所遇到棘手情况，战友们都会第一时间想到刘明荣。技术方面，只要人到场，他只要一听一看，他就知道故障是存在什么原因。不多时，刘明荣就把上午从机场拖回来的熄火车辆修好了。一干就是27年，在岁月的沉淀中，刘明荣也练就了一身过硬的修车本领。解放141最老的一代车，也就是中国第一代车，我修过。到现在中国的第4代配在我们部队，我们也在修。所以说这个不断技术在更新，我们也不断在学习。比如说这个发动机，你要看最主要是要懂它的原理，再是它的工作，互相工作的机械的配合，这两种懂了，你再去拆装修就简单多了。作为一级军士长，刘明荣不仅会修车，还是位一专多能的技术能手，所有类型的车辆他几乎都会操作。机场出现破损，我们需要用玻璃钢道面板进行铺设，从而达到快速飞机起降的目的，所以说也就需要把这个玻璃钢道面板运到我们的现场。现场是在进行一个玻璃钢道面板的吊装工作，这个玻璃钢道面板的吊装是我们暂时应急道面抢修的一个重要的环节，也是耗时最长的一个环节。在大型货物吊装现场，我们看到了刘明荣的身影，他出现在了吊车驾驶舱里。玻璃钢道面板的重量太重了，无法从人工的角度进行搬运，就需要用到我们的大型机械。紧急吊装的玻璃钢道面板每个约2吨重，是用来填补机场模拟弹坑的。之所以让刘明荣操作吊车，是因为吊装难度超过了一般物品。玻璃钢道面板它是油性材料，它不像我们的钢板，它是那种硬性的，直接直上直下的吊。它这种油性材料的话，它会有一个起伏，一个冲击偏移，如果向左斜了它就往左偏，往右斜了它就往右偏，所以玻璃钢道面板吊装的时候这个比较困难。玻璃钢道面板在吊装过程中平衡点很难把握，一旦失衡就可能导致道面板滑落。偏移了它就要倾斜，你吊起来它就要倾斜，物品倾斜你就不好操作了，左右摆它更晃动更大，所以说就不好去掌握这个重心。在一次次吊起道面板的过程中，刘明荣仔细寻找着重心。好，等一下，给他摆平一下，等一下。需要选拔技术非常娴熟的老班长来操作，现场的这个心理压力承受的比较重，要有良好的心理素质，就是咱们常说的
娴熟的操作技能。随时你都要观察这个吊的物品倾斜度，还有就是你放在什么位置，它有没有障碍物，你随时都要观察，左右前后你都要观察，眼观六路，耳听八方，也就是还要听指挥。在大家的配合下，不一会儿刘明荣就成功吊装好了玻璃钢道面板。吊装顺利完成，刘明荣驾驶装载好道面板的车辆前往机场，没料到装载卡车坏在了机场的返场路上。车太瘪了，快停车，快停车。一个是快，一个是高效，快速换轮胎。野外换轮胎对体力的要求很高，然而对于30多年的修理老班长来说，并不是个难事。它的工具是一个七字拐，七字拐的套筒秸秆，就是省力。如果是暂时的话，就是只能说是现有现有的工具去用，所以说就每个修理工就必须掌握这个野战情况下换胎或者是修理的基本的一个技能嘛。我觉得他在这个岗位上面，一个是能力特别的突出，技术过硬，我的目标就是像他一样的。运输机飞行员古龙正在完成长航时飞行任务，十几个小时的飞行过程中，他们需要吃一到两次间餐来补充能量。飞行过程中的话，主要是还是以易消化的一些为主，有的时候也会给我们配一些水果，这样的话简单的也会补充点维生素，这样的话也对我们这个飞行有一些身体上的提高和帮助。由于这个任务的需求，我们经常都是错过饭点，饭点的时候仍然在空中飞行，我们就利用这个加热的点餐就在空中进行餐食。因为飞行员执行任务的时间不固定，制作间餐的时间也无法固定，空勤造官兵常常需要24小时待命。提前准备这个间餐嘛，也是让他们在没有吃饭长航时的情况下，没有吃饭的时候，他们可以随时饿了的时候随时拿来准备吃。正在制作间餐的是炊事班班长张海伟，他1997年12月入伍，20多年来他的站位一直在空勤灶，对他来说30灶台就是他的战场。灶台就是战场，作坊就是打仗一样。就比如说今天中午，有一个紧急任务，有3架机组要出去，要通知10点半开饭。我们现在后厨正在紧急的筹措当中。张海伟祖籍江苏，出生在南方，但他对制作面点却情有独钟。张海伟做的包子，在航空兵场站十分出名，被战友们称为海伟包子。我喜欢吃他做的包子，因为他的包子啊皮薄馅大，而且调的口味呢，特别适合我们在高原飞行的时候啊，身体消化的时候更易消化吸收一些。张海伟当新兵的时候是在甘肃平凉，在甘肃的7年里，他学会了很多面点的制作方法。这个葱要多细一点，还有这个生姜，马上我要切生姜，多细一点，调到这个馅里面，这个馅更加好吃一点，更香一些。多肉油是主要的是让这个葱和姜的香味把它激发出来，使这个包子的馅儿更加好吃。班长来一把，
放白糖是因为说，和了面以后这个口感更加好，这个面更鲜软一点。然后放适量的猪油，适量的猪油之后面更白一些。捏的时候正常捏，这个大拇指往里按，正常捏往里按。捏在上面的时候就用这个手尖尖捏，然后把这个上面再捏起来，看到没有，就好看了。制作包子的过程行云流水，做好的包子也成为餐桌上飞行员们喜爱的美食。但即使是经验丰富的张海伟，在一次执行高原驻训任务时也遇到了巨大挑战。在高原嘛，天气比较冷，海拔高，气压又低，温度达不到，所以说发不起来，有点硬邦邦的感觉吧，捏得不回弹嘛，有点硬邦邦的感觉，有点死，而且开裂了，这个馒头你看这里没发好。而对于飞行员来说，完成长航时高原飞行后多吃面食更有利于恢复体力，保持身体健康。咱们在高原上呢，这个米饭呢可能吃的相对少一点，可能更多侧重于是这个面食，因为它利于消化一些嘛，所以说每一天这个面食的东西可能是必不可少的。为了解决发面难的问题，张海伟想了很多办法，采用了我这个烧了小半盆水，然后在底下加热，慢慢的用热气给它上温，慢慢的给它加热，然后就发起来了。通过不断摸索，张海伟用这种水蒸气发面的方法发起来的馒头终于达到了他想要的标准。煎炸蒸煮做出南北大菜，油盐酱醋调出美味佳肴，二十多年里，张海伟在三尺灶台奉献满腔热血，也始终将战友吃得好、吃得饱、吃出战斗力当作自己最大的心愿。我觉得我还是那句话吧，服务无止境吧。反正为他们服务也是我无上的光荣。在这里还有很多像周彦波、刘明荣、张海伟这样坚守在一线的老班长，他们不在轰轰烈烈的飞行序列，却兢兢业业地在自己的站位上保障飞行，他们是不可或缺的战鹰守护者。